鬼吹灯精绝古城中，大金牙这一回没有骗胡八一和胖子，他俩带回来的那两块玉被大金牙用40000元买走。朋友们一定不明白，什么玉这么值钱呢？这两块虽说不是胡八一和胖子的那两块，但都是同样的东西，这就是玉带板。大金牙说的一对，其实就是玉带的头。下面我们看看它的复原图，这就是玉带。有句话叫做蟒袍玉带，说的就是这个。在古代，这可不是一般人能够佩戴的，地位不同，玉带板的数量也是不同的，可不简单的是裤带装饰那么简单，它可是身份地位的象征，只有高官或是皇室才有资格佩戴，这些人佩戴的东西当然都是上品，流传到今天。就像大金牙说的，虽然材料很普通，一对也可以值40000元，他们俩得到的是金代将军的玉带，上面有飞蛾扑火，看看这个，上面是海中青捉天鹅，这种图案应该也是古代武将所佩戴的。